在这里面穿行啊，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，因为这个这里面阴森森的。你看这个柱子啊，高矮不一，这里面都已经很高了，这个都能达到四五米了，有的还矮一点。我先倒着走，往那边走走。他就说有一个墓碑是带字儿的，我到现在没找着是哪一个。而且这里面没有植物，你看到了吗？都是水泥，水泥森林。我刚才对于这个希特勒的问题啊，我再补充一点，就是说为什么这个什么叫社会达尔文主义呢？就是说根据达尔文的物种起源来说呢，人类是这个是一种物质，是一种生物。那么生物来说就是物竞天择，也就是说你这个生物如果不适于生存，那你就应该灭亡，这就是普遍的一种真理。但是为什么说它不是对的呢？就是因为你物竞天择，你是天择的，不是人择，你希特勒人为的给它灭绝了。当然这只是一点，就是说你反人，反的是人道。为什么说反人道呢？就是你用人，你以人的力量来模拟上帝，你不是上帝。但是呢，当时有一种哲学叫尼采哲学。尼采哲学呢，其实就是一种，怎么说，超人哲学，也就是说，他认为上帝已死，我就是上帝。这个哲学就很复杂。我现在那个本小说也是关于这个哲学的，还没有写完。我现在在这里面走啊，我就感觉我这个智商又不够用了，我可以补补猪血。哎呦我天，走晕了，我要出去了。